稀有版豐田 FJ6路澤預約進店打理底盤，這台全球僅1000台的硬派座駕，跑多了之後半續，防塵套開裂滲油，一打方向就有異響，減震也失去了原有支撐力。我們針對性處理，更換全新防塵套，加注專用潤滑脂，順帶深度養護減震部件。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聯繫我們。